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就是纳帕海天空之门呢，很多人都找不到的一个地方。很多人觉得纳帕海旅行比较坑，那是因为你没找对地方。看到这个景区门了吗？很多人都会在这里进去啊。这里其实是骑马的地方，但是它写着帕纳海景区。因为我不花钱骑马，因为我是环湖自驾，所以呢就导航到了这个位置。到达天空之门湾海咖啡屋附近。从天空之门这个位置进去之后呢，你就能俯眺到整个纳帕海景区的一个全景。所以说天空之门这个打卡点呢，很多人来。另外呢，这个纳帕海啊，它是一个高原季节性的湖泊，也就是说夏季的时候，你看到的这片草原呢，可能都淹没掉了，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湖面啊。然后到冬季呢，它的水位下降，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如果你想啊，这个季节去骑马的话呢，这里面有很多的马场可供你选择啊。当然，这个东西都是自愿的，你想去就去，你不想去，那你就跟我一样进行下面的环湖自驾，走。这一路上有很多这种小的汽车停靠点是可以停靠的，非常方便。然后我这里面就是环湖路啊，你们看到的这个纳帕海的这个景象了。紧接着我就把在环湖路上我认为比较精彩的一些地方啊，给你们放到一起，你们才决定要不要去纳帕海玩一玩啊。OK， 到这里呢，我就准备启程前往下一个目的地了啊！因为丽江的主城香格里拉这一片区域，基本上大多数的景点呢，我都给大家去做了一次体验了。当然，顺带呢给大家提供了一点小小的这个攻略。然后下个目的地呢，应该就是大理了。我们大理见，拜拜。